哎，高志伟，雅婷女儿结婚，你记得吧？记得，记得。那后天我们要怎么去啊？开车吧。后天去哪里啊？哦，我约了打球。雅婷女儿结婚，刚不讲了。我就是记得才约打球，你不是要去吗？我要去啊，那你不陪我去吗？不是吧？你前同事女儿结婚，我去干嘛？